在14日晚上进行的一场中超焦点之战中，北京中赫国安做客天河体育场，塔利斯卡在下半场补时阶段进球，国安最终0-1惜败恒大。次日之后，国安在积分榜上已经被恒大追平，两队同积45分，落后于排名第一的上海上港46分。更令国安感到苦涩的是，球队比上港和恒大还多赛一场，哪怕本场比赛最终平局收尾，对于国安也是可以接受的。而现在的结局已经让国安的冲冠之路蒙上的一层阴影。此外，这一场败仗让国安创造了连续四年客场不胜恒大的尴尬记录。与此同时，他们距离职业联赛的300场胜利也只差一步。此前他们已在职业联赛中中超和甲 A 收获得299场胜利，实际获得不算判罚的。事实上，在下半场国安是有机会反客为主的，当时巴坎布制造梅方点球，可惜队长奥古斯托主罚被层层扑出，他罚丢了国安本赛季第一粒点球。此前他们已经有54球进账，也正是这一粒点球不进，他们还没能打破2013赛季球队创造的大赛季进球纪录。本文为一点号作者原创，未经授权不得转载。